自己动手改车，又省钱又快乐。我们一个内蒙大哥娶了个云南老婆，现在在云南定居了，在我们这搞了个608，你看前面贴了个讨云南婆娘，享幸福人生。这个车现在你看到的所有改了的东西，都是他自己动手弄的。你看，包括前面这个小灯，这是他自己装的。挡风玻璃上面装了个恶魔之眼。遮阳罩上面这个灯带是他从上一辆车上拆下来的，现在放在这个上面用就正好，该省的省，该花的花。侧面他居然也装了一排这个灯珠，只不过这个线呢还没有接，他是计划等会儿去装货的时候，在那等着也没事，就把这个线给它接起来。后视镜这个外壳本来是这个纯黑色，现在这个部分喷了这种带颜色的油漆，看起来还挺协调的。车里面这个座椅套好像也是上一个车上拆下来的，现在装到这个车上，也正好能够适配得上。这个就是你之前那个射灯是吧？对，这个4株的够用了。之前对我那个车用度是够用的。你就装那个保险杠上面吗？对，就是底下那个护杠上面，也就是用1000瓦以内电器都够用。你这应该是实标的1000瓦2000瓦的吧？对对。下一步，他就是准备把这个逆变器给它装上，还有就是车头这个灯就不改了，直接单独装这2个这种小的射灯。射灯的安装位置就是在这个保险杠的最下面，等于是地面照射角度很低，这样子就不会影响对面的车辆。现在这种行情，该省的省，该花的花。我们这个街区608现在全部落地呢才20.8，关键是配置还不低。这个是街区有新款的驾驶，侧面是带工具箱的，300马力的预踩发动机，法斯特10档箱，这个卧铺带拓展功能。车厢我们做的呢是高强钢加贯穿梁的设计，不过这个车因为跑云贵川嘛，所以说水箱呢是已经坐满侧面了，这个大概是2米多一点点，然后他自己还带了一点配件过来，你看这个滤芯就是他带过来的。OK， 大家如果想搞这种608绝美路的话，都可以直接私信我，这些呢都是咱们自己的车，各个品牌的都有。